大家好，我是大伟。睡觉打鼾这件事啊，在很多年以前一直被误认为是一种睡眠香甜的表现，直到最近啊，有一个词汇慢慢就展现在公众的视野当中，是什么呢？叫做呼吸暂停综合症。这个词是什么意思呢？其实说白了，就是在你睡眠打鼾的时候啊，你的咽部的肌肉松弛，堵住了我们的气道，导致了我们的睡觉过程当中出现了多次短暂的这种呼吸暂停，所以呢，导致了一个人啊，他即便睡了8个小时啊，或者10个小时，他睡了这么长的时间，他依然每天感觉昏昏沉沉的，因为在睡眠过程中，一旦我们发生了这种窒息，我们自己也是不知道的，那么此时就会非常的危险。一方面呢，就是我们的血氧程度啊大幅度的降低；另一方面呢，就是如果说这个肌肉它没有及时的恢复，可能在睡眠当中一窒息人就过去了。所以当大家意识到原来打鼾并不是睡眠好的表现，反而是一种睡眠不好的表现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很多人啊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因为自己一想起来自己的家里面的人啊，自己的父母啊，甚至身边的老伴啊，身边的朋友啊，都是存在着这个呼吸暂停的。我给大家说一件事啊，就是早期的这种呼吸暂停啊，一般来说他自己是不知道的。他只会感觉晚上睡觉睡醒了以后呢，就白天啊精神感觉有一些恍惚，但是他找不到原因。随着我们现在科技发展啊，很多人手上会戴手表监测睡眠，这个问题啊才能逐渐的解决。有些人啊，他通过手表能找到自己的原因，也有些人呢是通过身边的人提醒他才知道自己有这样的问题。无论是哪一种情况，我要告诉大家，只要你存在着这个呼吸暂停综合症，你睡眠当中打鼾特别严重，就一定要注意了。那么这个问题有没有办法可以缓解呢？答案是有的。今天啊，教给大家一个非常好的方法。这个方法呢，对于中度以下的，就是我们的呼吸暂停啊，能带来很好的帮助。同时呢，对于中度的这种呼吸暂停综合症的人啊，只要你勤加练习，也会让你的这个问题啊得到很大的缓解。那么这个方法是什么呢？非常简单啊，我们只要每天做2件事就可以了啊，就是去增加我们整个咽部肌肉的一个弹性，让它形成一定的支撑力。这个怎么去增加呢？非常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把我们的舌顶住我们的上颚，就是把这个舌头顶住我们的上颚，顶住它。你用手啊从我们的下巴呢这里去顶着，舌头只要一顶上去，那么你手下面会感觉硬硬的啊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里就会变得硬硬的。每天用舌头往上去顶上一个100次。一次一次的往上顶，比如这是我的上颚，这是我的舌头，就顶一下下来，顶一下下来，顶一下下来，反复的去顶，增加我们整个咽部肌肉的一个结构性。然后呢，我们去做完这100下以后呢，还没有结束，我们需要什么呢？练习仰头的吞咽啊，这个方法非常好，把头仰起来，然后呢去吞咽，看我的喉结，1、2、3。有些朋友会说，我自己呢去吞咽的时候，感觉自己的唾液不够啊，吞咽下来非常困难，怎么办呢？非常简单，我们去喝一小口水啊，就是拿一个小水瓶盖子啊，倒一点水在里面，每天抿一口，抿一口的时候呢，然后看1、2、3，好，把这个吞咽下去，每做3次休息一下，每做3次休息一下。在我们仰头吞咽的时候啊，就是把里面一些不好的地方给它拉开来，同时重新建立起我们咽部的肌肉的一个弹性。这个动作啊，你光单天去做啊，想看到效果一定是非常难的，它需要一定的坚持啊。大概多少天呢？我告诉大家，一般来说，你做了个10天到15天以上，你会发现这个睡眠打鼾的问题啊，慢慢就缓解了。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方法。当然，这个方法并不能代替呼吸机啊。如果说你比较严重的话，该上呼吸机还是得上这个呼吸机。同时呢，我建议大家每天进行适当的运动啊，最少保证每天20分钟到30分钟的有氧运动啊。这个呢，就是我给大家的一些建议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是大伟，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，谢谢大家。